陈小二哈。那今天有收到一台电脑哈，它的故障情况是电源无法启动哈，就是说它的电源键开关哈，按下去电脑完全都不会没有任何启动的问题。那陈小二之前的影片哈就已经有说过，像遇到这种情况的话，有可能是开机键的问题，也有可能是电源供气的问题，最后才是主机板的问题哈。几乎都是这3个问题居多。那这一台哈，陈小二这边就示范一次检测的一个 SOP 哈，再让大家参考一下哈。通常像我们遇到这种情况哈，就来确定它真的是按下去完全都没有任何的反应。它这个机壳是耀越的哦，好，我们可以看到它 USB 2.0 跟 3.0 都已经生锈氧化，好，所以通常你的 USB 有这个问题的话，它里面有一个板子哈，有可能也是有不稳的问题啊。所以陈小二其实猜测这个有可能是机壳开机键的问题。那如果说是机壳的那个开机键挂掉，没关系，我们还有重开机键可以去使用啊。好，那我们现在好，第一个就是说确定它不能启动。好，那陈小二这边我们就是要用短路的方式让它去做一个开机哈。我们要找到主机板 PW 的那个针脚的位置。好，那你在做这个检测之前，记得硬碟的线、SATA 电源线好要拔掉，因为我们会一直重复的开关机测试。所以如果说你的电脑一直不断的重开机的话哦，也有可能会造成硬碟的损坏啊哈。所以首先你一定要先将你的那个硬碟的线先拔掉哈。我们找到它 PW 的那个针脚之后，用螺带把去压实，给它开机哈。螺带把好，你也使用10字的、1字的都可以使。好，给它压实，压实下去，电脑马上就启动了，好，有在运转，而且可以听到电脑有在哔一声，嘿，有画面，马上进 BIOS。哦，它直接跑随身碟，有没有发现？所以用螺带把压实它是可以的，那用它的开机键按下去是没有动作的。好，你看它这个灯是有亮的哦。好，那陈小二刚刚有说了，当它重开机键，当它的开机键不行的话，我们可以改用那个重开机线材去做一个开机。好，我们将电脑断电。断电之后，我们不要马上去打开电源，因为它有可能会造成那个突破，会让电脑立马开机。这时候我们就是要将重开机的线材把它插上去。好，那陈小二有将那个 RW 就是重开机的那个线材插到它的主机板 PW 针脚的位置，那电源可以打开了。接下来我们就给它按 Reset 这个键。好，我们就是把它原本开机键的功能移到这一个 Reset 的功能。好，来开机看看。有没有发现按了还是没有反应呢？所以陈小二刚刚一开始有说了，看到它 USB 2.0 跟 3.0 那一种严重性的生锈氧化所以它确实应该就是里面的板子有问题，所以它这个机壳耀越的机壳，开机键跟重开机键都没有作用了。那这一台接下来要怎么处理呢？可以买一条那个开机的外接的那个线材。我陈小二来试看看。OK， 那陈小二很快将那个开机的线材给它接上去了。我们来拆炸弹哦！1、2、3，嘣！启动了，它给它送电进去了。这时候我们来开机，进 BIOS。它这个哔很好玩，它是长音哔一声，一般都是哔的短声。好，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处理器是 i56500的它这台电脑是在105年1月18号在那个原交屋组装的所以严格来讲用了3年多。所以现在可以确定它机壳是坏掉了。那处理的方式像这种情况处理方式有2种，一种要么更换机壳，那如果预算少的可以用这种
外界的线材。这种外界的线材，一般的那个电子材料行啦，或是良心那个三星卖场都有增卖，一条大概50块左右，网拍也都有增卖啦。所以滕小二这边经常性维修啊，所以有买了很多线材来做一个替换。那滕小二有跟客人讨论这台电脑处理方式他是比较倾向直接用外接的方式因为换一个机壳就会有一个机壳的费用，还会有一个移机费。关于这个机壳移机费目前原价屋公定价是800块，那滕小二这边帮客人移机的费用是着收1000块。为什么会有1000块？因为我们除了要外出去买机壳之外，还要花很多时间帮客人做一个整线，然后还要帮客人做机体硬碟的测试，甚至还要做3D 的扫地测试，花的时间其实会很长，所以会着收1000块的那个移机的费用。那当然。滕小二之前也有遇过客人说几千块遐贵，人家一般外面店家可能才收几百块或是500块，那滕小二会建议像这样的客人就直接去找那种便宜的店家，因为那种店家就单纯帮你换脑机壳，不做其他的测试啊。这样如果电脑拿回去有问题，那是不是就会有争议性呢？所以要一条龙的方式帮客人处理好。所以这台电脑它的无法开机。就是属于机壳按键的问题，那如果说用短路的方式还是不能开机的话，那网友才依序的更换它的电工器以及主机板去做一个比对，大概就可以找出不能开机的问题。所以这次的电脑故障案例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所以这个影片主要是给基础的网友做一个参考的。好，那滕小二今天2019年10月8号所录的影片就到这里咯，谢谢收看。